巍巍嵩山，普刹少林，是中国佛教禅宗祖庭。少林功夫名扬天下，逢武必及少林。少林武术是少林寺历代武僧吸取百家之精华，久经锤炼。 是技法和智慧的一种禅效应，以禅入悟，在训练中从时空悟空达到一种实证的禅修。少林弟子应当寻找自我，认识自我，超越。 自我，在任何外界的情况下，都要收复散乱的心、执着的心。在武士中，要体现出保持着清静的心、刚柔并济，以禅入武，禅全归一。
少林梅花洪阳棍分解动作。预备式：双脚并步站立，棍根着地，竖于右脚外侧，右手虎口朝上握棍，两眼平视前方。请看侧面预备式。起势，双脚并步站立，提棍平衡于腰间，两眼平视前方。请看侧面起势。双手推棍，双脚并步而立，双手推棍立于胸前，右上左下双手握棍于中间，目视前方。请看侧面双手推棍。虚步横棍，上右步向后亮右掌，上左步变左虚步，竖棍推掌，目视前方。请看侧面虚步横棍。弓步藏棍，右手抓棍，左手下滑于棍把，右手滑棍变右弓步，棍尖儿从上向右下斜方滑270度，棍把藏于手臂内侧，目视左方。请看侧面弓步藏棍。马步托天棍，双手对握，棍向上正架于头顶上方，左脚向左变马步，目视左前方。请看侧面马步托天棍。弓步劈棍，马步变左弓步，双手同时向左下方劈下，右手放于大腿面上，左手放于腰间，目视前方。请看侧面弓步劈棍。马步架棍，弓步变马步，棍从大腿向上180度横架于胸前，棍尖儿在前，棍把在后，目视右前方。请看侧面马步架棍。弓步扎棍，马步变右弓步，棍从胸前直刺于右前方，棍把藏于肘底，棍放平，
目视前方。请看侧面弓步扎棍，马步平压棍，马步带棍，棍平放于腹前，左手放于腰间，右手放于大腿面，目视右方。请看侧面马步平压棍，叉步脚棍，左脚向右脚前叉步，棍从左向右脚360度，棍尖儿放于右下方，目视右前方。请看侧面叉步脚棍，上步盖棍，上右步，棍从左向右后方脚360度，从头顶盖下，右手平放于大腿面，棍尖向前，目视右前方。请看侧面上步盖棍，弓步扎棍，马步变右弓步，棍从胸前直刺右前方，棍把藏于肘底，棍放平，目视前方。请看侧面弓步扎棍，马步平压棍，马步带棍，棍平放于腹前，左手放于腰间，右手放于大腿面，目视右方。请看侧面马步平压棍，